潮州如来经社举办大悲忏和八关斋戒共修，教导大众收摄身心。有心修行者在求生解脱的路上都需要有坚定信心，以及靠戒律来约束身口意。屏东潮州如来经社以净土为依归，每个月都会有一周一连两天举办大悲忏及八关斋戒，给与会者反省和沉淀心灵的时光。所以你要修清净，你就是要来先从忏悔，忏悔完了你才能够入道。你没有，你不知道你过去生你造的这个无明烦恼贪嗔痴慢疑很多，那你没有办法把自己的习气，那个知见是错误，那个叫做这个世间的有漏法。世间的有漏法就是有生有死，永远就在这边啊，万法皆空，因果不空。所以你这个有如是因如是果，你修的因是烦恼的贪嗔痴的，那你未来一定会受这个果报。那这个果报还没有到的时候，你就要来听经闻法，而把你的过去的无明烦恼转成佛的智慧。住持天元法师在法会中都会辅以法语来为大众开示，加上借着大悲咒忏悔过去恶业，第二天以八关斋戒来清净身口意，植下福慧种子，在拜忏礼佛中无形就消解众生内心的烦恼。法律新闻吴永曲屏东采访报道。